桑杰的卷宗藏哪儿啊？找什么呢？桑杰的卷宗还能有？大晚上不睡觉，在这干嘛呢？我不是谭凌云。你大半夜不睡觉，在我的书房干什么？哦，我是看着风太大了，把你房门打开了，我来给你关门的。哦，也是因为风太大了，所以把这些卷宗吹到了地上，一派胡言。你今天如果不跟我说实话的话，马上给我滚出县衙！别我说，我说还不行吗？说，我是为了你，哎呀，人人都说咱们铜陵来了一个帅到惨绝人寰的美男子，自从见到你以后，我茶不思饭不想，睡也睡不着，一直思念着你。所以啊，我就趁这个夜色。胡说八道。难道你对自己的美貌这么没有自信吗？我是信不过你说的话。师爷，请你自重啊！现在你总能相信了吧？